咳嗽超过3周怎么办3分钟医学堂，让你更健康。我是胸腔内科詹伯强医师。慢性咳嗽知多少？医师告诉你。今仔要甲各位好朋友讲的这个主题叫做慢性咳嗽。我想足侪人拢有这款的毛病，就是讲嗽足久的，毋过找无原因到底伫倒，还是讲食药了的反应甲效果无遮尔啊好。这就是咱常常咧讲的慢性咳嗽。慢性咳嗽的定义足简单，基本上你只要咳嗽超过3礼拜，一直嗽嗽袂好，安尼咱就讲安尼这种的咳嗽叫做慢性咳嗽。其实慢性咳嗽的原因足侪种的，足侪人拢甲伊当作感冒咧治疗，毋过治疗的效果常常拢无介好。其实慢性咳嗽的原因毋是干感冒尔，上直接看到的原因，譬如讲鼻水倒流、气久喘，还是讲胃酸倒流、气塌病，还是讲支气管扩张，这些毛病拢会造成慢性咳嗽，这是原因。咱一项来做介绍。第一个是鼻水倒流，台湾是海岛型的气候，有足侪过敏性鼻炎的患者，还是讲慢性鼻炎的患者，拢会有鼻水倒流的问题。这个患者常常会有一寡症头，像讲鼻水胃后壁来甲流来咽喉头，造成咽喉头的艰苦。会想要一直清痰，还是讲想要甲痰扫出来迄个感觉，嘛因为有慢性鼻炎，还是讲这种慢性的鼻腔的发炎，会造成一寡讲塞鼻，还是讲日时精神较歹、咽喉痛、头较戆的一寡问题。嘛因为这个鼻水倒来流甲咽喉了，造成咽喉感觉真刺激，所以有可能会烧声。以上的症头常常伫咧倒的，还是讲透早的时阵，上接会发作。第二个常常看到的疾病叫做气久喘，足侪人叫是气久喘，爱像电影咧播安尼，会响叫。其实无一定，气久喘是一种过敏性的发炎的毛病。上直接看到的症头是暗时较会嗽，也是讲天气变化的时阵较会嗽，尤其是伫咧寒天的时阵，常常就会开始嗽。这种的症头常常佫会讲，譬如讲。会定胸坎杂杂，也是讲喘气感觉足歹喘，拢常常会发现这个症头。第三种叫做胃酸倒流，足侪人可能无想到讲，原来咳嗽甲胃肠的毛病是有关联的。胃酸倒流嘛有可能是因为咱这胃酸分泌了伤济，也是讲胃部要消化的机能歹，也是讲这胃甲食道中这个门关无饱，所以胃酸就会倒来流甲食道，也是讲咽喉。当这个胃酸来到食道也是咽喉刺激咱的咽喉的时阵，就会造成讲会烧声，也是讲咽喉痛的问题。嘛因为食道的慢性发炎，嘛有可能造成胸坎会痛，有一寡咱胃酸倒溢的感觉，咱台语叫做溢赤酸，也是讲火烧心，胸坎杂杂，感觉艰苦。这个艰苦的症头，常常是你咧食饭了后，也是讲倒病的时阵，特别的感觉到。第四个问题叫做气塌病。过去叫做慢性阻塞性肺病，这种的患者常常会出现讲喘气会感觉歹喘，还是讲会响叫，还是讲会胸坎杂杂、嗽、有痰，这类患者常常是因为食薰，还是讲有一寡空气污染，接触的原因引起的，尤其是食薰食久了，常常甲一个火素了开始气管豆豆咧退化，就会出现这个症头，讲会香。会嗽、有痰这个症头。最后要介绍的是，这叫支气管扩张。支气管扩张是因为肺部的发育无好，还是讲肺部受到感染以后，造成气管功能这种退化的毛病。有可能会有足侪痰，足侪垃圾痰伫内底。有当时佫无代无志的扫火，是讲痰积伫咧气管内底引起发烧，这就是支气管扩张症这个毛病。除了这个常常看到的原因以外，其实嘛有一寡较特别的原因，譬如讲，咱较早嘛捌诊断着讲，因为食高血压的药引起一寡咳嗽的副作用，也是讲一寡细菌病毒的感染，譬如讲肺痨嘛会引起慢性咳嗽。另外有一寡良性也是恶性的肺部的瘤，嘛有可能造成咳嗽的症头。所以咳嗽引起的原因真正是足侪种。咱到底要安怎来诊断呢？其实来到病院，咱会当做足侪种的检查来诊断，到底是啥物原因造成慢性咳嗽？会当做肺部的电工，嘛会当甲你验看嘛，你有啥物过敏，
看嘛气管有过敏的问题，有黑骨喘的问题无？过来会当做电脑断层的检查，嘛会当做胃镜，还是讲做进一步做气管镜的检查，拢会当来详细看卖啊，到底是什么原因造成这个慢性家梢。那肺功能的检查是伫咧慢性家梢的检查内底最重要的一个项目。咱会当去检验讲你肺部的容积是毋是有啥物问题，嘛会当来做这气管激发试验，还是讲气管扩张试验，来验看嘛讲你的气管到底有啥物毛病。再来有一个较新的检查，叫做脉冲震荡肺功能的检查。做检查的过程呢，唔免讲出力、大力去喷，还是大力数，这是咱上新的设备。咱讲做医生，就是爱想办法把这个病诊断出来，才有法度来用正确的药啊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像这种的慢性的疾病，伫外口的诊所，也是讲足侪病院啊，患者洗一大连，定定甲我讲啊，我食药啊，敢若有一点仔帮助，啊，毋过无食药啊，了效果就敢若甲变做毋是遮尔啊好，镜头起起落落。其实慢性家梢的治疗，爱先确定讲你到底是什么种的病造成的，才有法度针对这种病来做治疗。譬如讲鼻水倒流，咱爱用一寡鼻仔用的类固醇，也是讲抗组织胺。慢性鼻炎的患者，甚至爱用抗生素来治疗。那黑骨喘的患者，咱爱用的是用素的药啊，来互气管电互较开的，减少伊的发炎。那胃酸倒流的患者，咱爱去解决胃酸佮倒流的问题。有可能爱用到的是一寡较好的胃药啊。若是像气塌病这类食薰的患者，就需要做肺部的复健，嘛是爱用一寡素的药啊来减少发炎的问题。支气管扩张症的患者嘛是一种慢性的疾病，伊需要的嘛是做肺部的复健，甲用一寡素的药啊。若是有感染的问题发生的时阵，就需要用抗生素来治疗。以上是针对无同款的原因，咱需要用无同款的治疗方式，才会当成功解决慢性家梢的问题。欢迎各位好朋友，若是有这种慢性家梢的问题，会当来中华基督教病院找我会当帮你解决你的问题。3分钟医学堂，让你更健康。我是胸腔科张博强医师，我们下次见。